睡得正香呢，下雨了，我的天呐！咱这次出来流浪的话，这个帐篷也没带呀，纯靠住公园啊。结果这雨越下越大，看看这边都已经湿透完了。这些大妈的精神就好啊，搁最大挺在那里跳舞呢，还放音乐。你看，打这个羽毛球的打羽毛球哈，丝毫不受这个下雨的影响哈。咱是没有家，他们是有家不回啊，就出来感受这下雨的天气嘛，太牛了哈！你看中间这一块都已经湿透完了，穿红衣服大妈这个金箍棒玩的牛啊！兄弟们，他们都不管这个雨，那我管什么啊？接着躺，接着睡。哦，哎呀，就是这个脸上老是容易潮水，帽子盖一盖，睡觉。哎呦我去，兄弟们，这又刮风又下雨的，这地板太凉了，扛不住，老咳嗽啊。等会从网上看看能不能找个挂壁房，在这个地方根本就没睡着过。哎呀，这地方太吵了。兄弟们花了14块钱找了一个挂壁房，可以哈，比这个上网强多了。昨天包夜还花15呢，这挂壁才14，真实惠啊！啊，睡了不到3个小时，咳起来了。这地板太凉了，然后一直下雨，一直下雨的。现在是8点40多了。最起码得等到10点、11点钟才能去啊！去的太早的话，可能这个房间还没收拾起来。网上面显示是2点后去啊，但是我感觉2点前去应该也可以。我们整到10点多、11点这样去，再躺一会吧，就差亲一口了。快10点钟了，准备出发。看着地面，这雨的话又下大了，太冷了，扛不住了。准备走啊，看看，他们还在这边淋雨呢。哦，这边人这个精神是好。这雨哐哐的下，越下越大了，得加快脚步了。到地方了，14块钱一晚上啊，可以多住的。可惜了，那天没看。要看的话就搁这边多住1天了。房间可以，床垫干嘛的都是新的，刚刚才铺好。哎呀，这家伙舒服了，空间还蛮大的。还有电风扇、电视机，挺好是吧？床头柜、纸巾，哎呀，这刚刚的，拖鞋也有。然后前面的话，洗漱用品、毛巾都有，齐全哈。太漂亮了，看这边玻璃没有啊，这边有个镜子，还有晾衣架。哎呀，洗澡然后这个上厕所都是公用的啊。躺下来咱们歇一歇。这14块钱的挂壁房绝了，绝对绝了，从来没住过这么便宜的，这第一次住这么便宜的，空间还挺大的。